我那年在广东厂里上班，一贵州同事带他表妹也来，看着蛮漂亮的，我想追，他有意见。后来他说和表妹定亲了，吓我一跳。你不要乱来了，表哥带表妹的就是要结婚了才带出去的。下次你要记住了啊，人家带的时候你要问是不是你表妹，如果他说是，那你就不要看上他了，看了也没用。3代之内有血缘关系的最好不要乱搞。是啊，但是我觉得我们这边还是有点乱来呀。两个灯，试错成本太高。他好像我会。我都不会这样的我，很不会啊。还没好，等一下啊。啱啱要落緊不如開要冷嘅冷鬼燈嘅。都有天黑了。他們天黑了。妈妈。他们是描述，我看的是表妹十分不乐意是吗？他不乐意的话，那你去追呀。他喜欢你，你就带走啊，管他的，管他表妹不表妹的。哪天来榕江喂一下我？好的好的。好的哥。你妈不要，你整天不见人了。对啊，他妈妈出去打工了。你是谁呀？太辣了吧！ông già nó làm này bên này. Ông này xem anh hiện này làm tái nhuyễn.谢谢。吃那么多辣了，又问你妈。我说这个辣椒怎么这么辣？我问你妈。那男的长相为人都是很，是吧？差劲的，对。那他有表妹呀、他有表妹，这是他的优点呢、他有爸爸妈妈帮衬托着，然后就那个，然后他就占优势了。对，朝天辣炒的，太辣了。我们这边都有朝天辣，有干的那辣椒。我们这边就是表哥长得很丑的话，只要你是表妹，你都要嫁给他，近亲结婚。不是高真的，我是古平的啊。那你表哥呢？没要你啊？我表哥要我，我也嫁给我表哥啊。所以我才不想去，才一直住在我妈家呀。鬼羊鋪，能燒未？
有这回事是啊。小人，你广东的，你知道个屁你！那不是真的吗？对的，反正说近亲了，我何必去找麻烦？天下何处无芳草，也是啊。你想得开啊，你想得开了。要结亲很少吧？我们这边就是近亲结婚。你们那边？对啊，对啊，我们这边就是这样。像以前我妈妈那一辈啊，要是哪家条件好的话，你那个姑娘长得漂亮的话，人家条件好的话就上门问。我爸爸妈妈也是，又滚了，又赚一钱，钱。干嘛要滚呢？还要说故事给你们听呢，怎么又滚了？小梁，你又滚上哪里去啊？你快点跟老表人说，我们，我魔光洋洋，还是沿着原始风俗习俗。我们贵州就是，贵州就是这样，真的，也不想嫁去远，然后是再远的话也是在县城这里，最远了。要是再嫁得远的话，认不识路了。我们这边读书的少。来喝哈，可以，来。十分想念，反正磨合族的那么乱，磨合族很乱是吧？你那么漂亮，如果遇到一个不喜欢的老表怎么搞啊？我就不嫁呀，所以不怎么聪明，难出人才。你是近亲，对的，那就打死表。那就打死表哥，不敢打。等一下，大舅妈会骂人的，大舅妈会找上门来的。欢迎华联，大舅妈就会来骂我们不要打表哥。回点试试，对的，叫大郎开吃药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们贵州的女生胆子比较小，她也不敢做那些违背那些良心的话，不敢做。要跑了又不认识字，走不出大山。大郎该吃药了，对吗？一個班會議。我们在直播间的没点关注的，我们点个关注啊。到时候我还讲一些我们贵州的习俗给你们听啊。我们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没点关注，我们点个关注啊！想了解更多贵州的话，点一下关注。这种事应该少之又少，可能就这主播的地方流行这。对的，我们大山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这种习俗。你们有时间可以来这里看一下。10多岁你还根本不敢反抗，对，不敢反抗。就是这样子嫁过去。
他们也不敢说话，也不敢，10多岁的嘛，是吧？你几岁结？我也10多岁结婚了，我也10多岁。我们新进直播间没点关注的，我们这里点个关注，点关注啊！小英一天天不是干农活，就是在吃饭。你怎么知道啊？我就是这样子，不干农活就是在吃，不是在做事情，就是在吃的路上。